2020年是紫禁城建成600年。8月3号，中国人民银行发行了紫禁城建成600年金银纪念币。据悉，本套纪念币共发行5个规格，7枚币，其中金币2枚、银币5枚，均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法定货币。纪念币正面图案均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徽，并刊国名、年号。背面图案共7幅，为紫禁城象征性建筑和标志性元素，均刊紫禁城建成600年字样及面额。一方面是有我们的建筑图案，还有我们在建筑负载的，比方说有祥瑞的动物啊，有太和殿、中和殿、保和殿，还有相关的，比方说大殿前面的这个瑞鹤呀，还有麒麟，它赋予了这个中国人特别美好的愿望。它这个纪念币呢，作为一种有形的这种文化载体，大家在传播过程中呢，也是在不断的传播弘扬咱们的中华传统文化。据介绍，在本次发行的纪念币中，其中1公斤圆形精致纪念币面额10000元，直径90毫米，最大发行量100枚，背面图案采用紫禁城由北向南的俯瞰景象。2公斤圆形银质纪念币面额600元，直径130毫米，最大发行量3000枚，背面采用太和殿内景局部图案。据悉，这也是本次发行的最大规格的银质纪念币，对太和殿内景的九龙金漆宝座、贴金盘龙大柱等文物进行了形象细致的雕琢。3克圆形精致纪念币面额50元，背面图案采用太和殿前广场上铜鹤和大吻形象。5克圆形银质纪念币面额2元，背面印有慈宁门前的鎏金铜麒麟造型。3枚15克长方形银质纪念币面额5元，背面图案分别采用紫禁城3大殿及太和殿、中和殿、保和殿建筑造型。据介绍，紫禁城600年金银纪念币的发行，将在更大范围内传播紫禁城的文化底蕴和内涵，让天人合一、和谐共生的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深入人心。通过以小见大的方寸空间，充分地体现钱币文化的收藏历史价值，并以其为载体，更好地传承、保护和宣传故宫的文化遗产。